头顶不舒服。现在四个飞碟在，看到四个圆圈了。啊，样飞碟在上面，闲着拉着绳子，下面挂着引丝，一直转起来就一个圆圈，在不同的高度，形成了四个圆圈，或者形成五个圆圈，或者形成六个圆圈，或者形成七个圆圈，原来在不同高度上形成的，所以人家看不懂，原来是在不同高度上。我们下面看上去的是个，就感觉不在，是不在同一个高度上啊，误以为是同一个高度，所以越看越迷糊掉了，是这么一回事，好，知道了，再见。